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，如果他可以接受适当的治疗，当用同一组跟没有治疗的人比较，他竟然可以改善3%的病人。也就是说，他最后出现阿兹海默症的病患，跟没有治疗的病人比起来只有1/10。所以我想，这就是我们讲的早期治疗或预防医学的重要性。那在我们的过去的一个研究发现说，事实上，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跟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，他们产生阿兹海默症的机会，有的话，它会有2倍以上的机会哦。所以这个在从统计的人口的流行病学来讲，是有很显著的差异。那第二部分是我们从一个现在讲的大数据里边去看这些。有阿兹海默症的病患，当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，如果他可以接受适当的治疗，不管是戴呼吸器或手术，那这些治疗以后，当用同一组跟没有治疗的人比较，他竟然可以改善3%的病人。也就是说，这一组同样的一个有睡眠呼吸中止的病患，他有治疗，他最后出现阿兹海默症的病患，跟没有治疗的病人比起来只有1/10。所以我想，这就是我们讲的早期治疗或预防医学的重要性。这的确，这个是在整个家庭里边常出现哦，就是当先生睡觉会打呼，那其实我们比较常见就是太太就把他推一下哦。这里边能够呈现的一个过程就是说，先生本来是仰睡，那打呼声很厉害的时候，他也推了一下变侧睡哦，所以他的睡姿改变的时候，打呼声就减少了。那这就是我们讲的睡姿疗法哦。那个在书上的那位太太她说，我本来是我先生的暗夜推手哦，但是我一直推他，他就睡得比较好哦，他就不打呼了，所以我是他的生命推手哦。那后来那个先生来做治疗，那太太就说，那医生你也是他的生命推手哦。所以这个我们讲的是一个我们在家里边可以做的一个姿势疗法。那基本上为什么仰睡比较会打呼，侧睡比较不会？各位听众一定知道，西方人我们叫他们叫阿东啊，哦，阿东啊就是说鼻子很挺，他们前后径是比较长的。那我们东方人是比较扁的，所以我们东方人是整个前后径是比较短，但左右径比较宽，所以我们侧睡的时候翻过来，变成用侧镜来对抗重力，所以就会有帮助。但这个里边，比较实用的情形是对比较瘦的人比较有效。比较胖的人，他的脂肪堆积让空间变得比较像圆球状的，那怎么睡大概都没有用。好，所以这个睡姿疗法对睡的人是比较有帮助，而且更有帮助的是，这个病患不要张口呼吸，闭口呼吸比较瘦的，那我们蛮有把握说，只要说侧睡的话，它一定有一定程度的改善。一般的我们的民众，我们在家里，我们可以用什么方式来简易型的来区分说，我会不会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？那一般来讲，我们现在有一个很简单的测试方式，它的英文叫做 STOP-MAN， 它每一个英文字母刚好代表它的一个意思。那刚好代表第一个 S 就是你有没有打鼾 ，T 就是说你会不会觉得白天很累。精神不好，怎么睡都不够哦。那 O 就是说，那你家人或朋友有没有注意到你睡觉的时候，怎么没有呼吸？所以这是3个临床的症状。那这些如果你回想，我会打鼾吵到别人，我精神也容易累。那我家人的确有注意到，我打鼾中间好像没有声音，去检查，我鼻子没有呼吸所以每一题就有1分，所以就3分了。P 是代表什么呢？你有没有高血压 pressure？ 你的血压高不高？如果你的血压又有140/90以上，那就代表说你有高血压，又多1分了。B 代表说什么？你的质量指数，英文叫 BMI，BMI 你有没有达到，譬如说27肥胖以上然后这个 A 就是你的年龄 ，N 就是说你的颈围，你有没有颈围太粗 ？G 就是你的性别。
男性就1分了，颈围太粗也1分，年龄50岁也1分，然后你的质量指数，你的胖也是1分。所以这些来讲，我们如果2分以下，我们认为是低危险群；3到5分，我们称为中度。如果你5分以上，就认为你是高危险群。我们建议就是说，你有极高的可能性是会有所谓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所以你在家里边先自我评估一下。那如果你是5到8分以上，那我们就建议你到医院或是到相关医疗院所来做所谓的睡眠检查，来加以证实。我们说睡姿疗法比较瘦的是有比较好的效果，因为瘦的话呼吸道是扁平的，扁平的话你侧睡就会比较宽哦。那如果胖的圆形的怎么睡，它距离都一样。那再来就是跟枕头的确有关系。如果你枕头是很蓬松的一个圆圆的枕头，那你睡下去，你要侧睡的时候，你脸会压到你的肩膀，手就会麻，你就不能够去维持侧睡的状态哦。所以这个情形，侧睡枕通常有2个条件。第一个就是说，我们市面上常卖的一些止鼾枕，第一个就是说你要头比较往后仰，那我们往后仰，呼吸的通道会比较顺哦。这样的话，呼吸通道要绕很长的距离曲线哦，就像黄河要绕一大圈，那就呼吸就不顺了。所以，一个在颈部的地方会有一点垫高，所以头会往后仰。第2个部分，它中间会比较鼓起，鼓起的时候，你头比较难受，一直维持在山峰上面，你自然会偏到山谷那边去。所以它有这2个装置的话，让颈部往后仰，头往后仰，而且又能够会头偏到一边去，这就是我们侧睡枕能够发挥最大的效果的原理。如果你喜欢早安健康影片，请帮我们订阅、按赞，要记得打开小铃铛才会收到我们的最新通知哦。